旅行和旅游不同，不仅有风景，还有平淡生活的每一天。这2天就是我们旅行中平淡生活的2天。我们出来补给一下，我们所有的东西，包括吃的、喝的、肉呀、菜呀，全都吃完了、用完了。太开心了，我们下山了。好，喝瓶饮料，再选一个零食，好不好？在山上过僧人一般的生活，拼命买。水果、蔬菜、肉、饮料全都买齐。杀只鸡上去吃，刚刚杀的吗？活鸡杀的，多少钱一斤啊？这里15块钱一斤，好红的鸡冠。我们买了好多东西啊，记不住了。今天天气不怎么好，你看那一头云像掉在山上了一样。导航摩天岭老杨农家乐，到达摩天岭老杨农家乐，对，就在这里了。这家吃饭要便宜一点。今天我们有炒鸡翅啦，黄焖鸡来这炒，这边已经炒好一半了。啊，给你看一下他们家的菜单，可以了解一下。下午竟然这么大的太阳，小新在收拾车呢。比起来我有点懒了，我刚刚睡了一觉在帐篷里面。不懒，我老婆也辛苦了。睡觉辛苦了吗？辛苦。你看我的小美女，不游泳的时候还是挺漂亮的嘛。一游泳的时候，那个头发呀，黑巴条的粘在脸上。我要去抓蜻蜓，这里我要去蜻蜓，全是蜻蜓呀。我们太阳能板在这里充电功率太高了，一天可以充好多电呢，根本就不用担心没电用。我们炖了鸡，然后还人家分我们的土豆丝。奶奶和妹妹，还有这里的一个员工，每天晚上的节目就是广场舞。今天下大雨，刮大风了，你们听得到风机的声音吗？吹得呜呜呜的。好冷！小心再检查一下我们的风绳，这个风机转的哦，快的哟。哇，现在雨倒是小了，但风非常的大。收东西走吧，吃了就吃的，有空再晒。要怎么拍？我从来没有看到这么大的蜈蚣。哇，太大了！哇，老板说要拿去泡酒。啊，进去了啊！腰疼最好了，腰已经到酒泡上了，你看。对，这个要高度酒。哦。要给导师醉。醉了，他已经醉了，肯定。看我们露营帐篷的印子，垃圾都没有，都收走了哈。我们要走了。听那个风声吓人吗？先去找个地方住一下。我们在民宿里面看投影仪。今天下了一整天的雨，我们已经在这里住了2天了。明天还下的话，明天还住。